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到世纪投资，我是茂富哥。然后现在来说一下这个给小狐狸钱包添加这个链吧，然后后面也可能要经常用到。这个要先连接这个钱包啊，你这样直接在这里搜索，然后这里的话我添加就是雪崩链吧，然后后面的话都会用到这个雪崩链。这样就应该就可以了，就在这里就添加这个，直接就是它的主网，添加主网就可以了。这里就有了吧，然后直接选择这个就行。这个网址后面会经常用到吧，然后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然后谢谢大家。